这里是日本放大镜。如果你在日本过年，一定会发现一件很奇怪的事：每到年底，电视、网络、便利店、超市，到处都是御节料理的广告。但与此同时，你也一定听过这些话：不好吃又贵，冷冰冰的，最后都吃不完，年年都是同一套吐槽。可奇怪的是，第二年，御节料理还是原封不动的出现，没有人真的说今年干脆别吃了吧。所以今天我想认真聊一件事：为什么日本人年年抱怨御节料理，却从来不真正取消？我先说结论，御节料理从一开始就不是为了好吃而存在的，它真正的功能不是味觉，不是享受，甚至不是传统本身，而是让所有人确认，今年也一样，世界没有乱。我们先从难吃这件事说起，很多外国人第一次吃御节料理，都会有一种被骗的感觉，颜色看起来很漂亮，盒子很精致，价格也不便宜。